大众请起立，对面站。大众向上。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唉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唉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唉呜萨深深微妙法，唉白前往见难遭遇，唉我今见闻得受持，唉愿解罗来真实义。顶礼法师，不为礼。阿弥陀佛，请坐。阿弥陀佛，诸位法师，诸位同修，大家晚上好，阿弥陀佛。请掀开经本第113页，
经本第113页，从第四行真实功德第31看起。我们在前面介绍了菩萨的修持，接着这一篇介绍极乐世界菩萨的真实功德。这一篇从康本、唐本、宋本、汉武两个本子没有提到这一桩事情啊。那么菩萨的功德，本品要讲的功德，一个是自利的功德，一个是利他的功德啊。就为我们介绍这两桩事情，我们先看经文。其智宏神，譬如巨海，菩提高广，欲若须弥，自身微光，超于日月，其心洁白，犹如雪山，忍辱如地，一切平等，清净如水，习诸尘垢，炽盛如火，烧烦恼心，不着如风，无住障碍，法音雷震，绝未绝故，欲干怒法，润众生故，旷若虚空，大慈等故，如镜莲花，历然无故，如泥居树，复应大故，如金刚杵，破邪之故，如铁围山，众魔外道，不能动故。我们先看这一大段。那么说到菩萨的真实功德，所说的可以说都属于菩萨的境界。菩萨的境界啊，甚深难明，怎么是我们这些薄地凡夫所能够理解到的呢？所以佛陀在介绍菩萨真实功德之前，佛用一种善巧，你看在经典里头常常佛用这个方法，佛要引说某一桩重要的理，又怕我们根性浅不能完全接受，那么佛陀先用比喻或者用故事，用因缘公案来形容描述这一桩事情。像这样的方法经典里头常常能够看到。刚才念的这一段文，这里头
佛陀就总共给我们举了15种的比喻啊，用比喻的方法先让我们有个体会，然后后面呢才是正说显的啊。那么15种比喻里头呢，又分两部分，一个是比喻菩萨自利的功德，一个是比喻利他的功德。从这15种里头，前面的8种是自利，后面的7种讲的是利他啊。从其智宏胜譬如巨海，一直到不着如风无助障碍，这里头都是讲的菩萨修行。那么自利功德里头呢，又分2种功德，一个是信的，一个是修的。我们常讲的修德有功，信德方显。信德是什么呢？自信的功德。那是佛也好，众生也好，人人本具，个个不误，每个人都有，每个众生都有佛心。佛性虽然有，佛菩萨是一显，咱们6道凡夫啊起不了作用，那就要靠修行了。修德，你修行有了功德啊。修行有什么功德呢？按咱们净土法门的纲领，你念着一句阿弥陀佛，能够清净心现前，慈悲心现前，那么就叫做你修行有功德了。修行起了功德，信德才能起作用。所以佛菩萨修德有功，他得自在受用。我们凡夫呢，虽然有信德，但是我们没有修德，我们没有清净心，没有慈悲心的功德。所以天真佛性一直被压着，那起不了作用。那么既然是菩萨的真实功德了，肯定都开显了。因此佛用4个比喻先让我们认识信德啊。其智宏胜譬如巨海，第二菩提高光欲若须弥，自第三自身微光超于日月，第四其心洁白犹如雪山。再用4个比喻让我们认识这些菩萨他们修行的功德，忍辱如地，一切平等，清净如水，洗足尘垢；炽盛如火，烧烦恼心；不着如风，无助障碍。那
就这八条八种，用比喻的方法来让我们认识极乐世界菩萨的性德修德。那么这个呢，完全都属于自力的功德，那是自己修行的部分啊。然后我们把这个段落知道他要讲的是什么了，我们才进入内容，一一的来认识这种种的比喻。回到课文，第一个讲的七支红绳譬如巨海，红宏大，很深，用巨海来比喻。那么这个智，智慧，自信的德能啊，这不是我们一般讲的智慧了。这个智慧讲的是佛智，这种智慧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如果拿我们凡夫咱们现在所谓的智慧来跟我们性德里头的智慧相比较的话，我们这个不叫智慧，我们只能够说是世间的一种聪明而已啊。而这个智慧呢，真的为佛与佛乃能究竟，所谓讲的初地不知二地事啊，初地菩萨没有办法知道二地菩萨的境界，值的就是这个智慧，一直到圆满成佛了，那才叫究竟。到大家都成佛了啊，那个境界就平等了，佛佛道同。还没有成佛以前还有烦恼，就算是一真法界里头的菩萨还有根本烦恼，虽然很微细，这就是它的差别了啊。那如果你要说到圆满真实，那就只有到成佛。这种智慧所谓讲的言语道断，心行处灭啊，你要怎么个来说他呢啊？所谓是理明自相，理言说相，理心缘相，你不能用文字或者用言语来表达，连你念头动一下那都叫错了。它完全就是一种自然，就是一种自然的法则。你说今天我们现在在这儿用言语文字来表达，那就已经错了，那就落入文字相，落入心缘相了。但是不说
不说又不能明白，所以佛用巨海来形容。我们看到那个大海之广，海之深，我们这样的来形容，来比喻，来体会，所谓讲的自信的这一份德能，这个功德啊，这种智慧，一切众生本来有，但是呢，但因妄想执着，也不晓得咱们什么时候念头动了，这念头一动，就起心动念，接着就是行为造作，就落入有为法，着相了，起了分别了，起烦恼了，造罪业了，啊！佛爷用个比喻来形容说，咱们的这个佛性像大圆镜一样，所以把我们这个佛智比喻作大圆镜智，像大圆这个宝镜一样啊，你看这个镜子擦得干净，一尘不染啊。那么所谓讲的理言语、理言说、理心缘，你看这个镜子，它没有自己的意思啊。什么人来照镜子，镜子自自然然的现什么相，它没有喜好，它也没有厌恶，而不是说这个比较好看的我就照多一点，那个比较丑陋的我就照少一点啊。这个人走了，你看这个镜子又恢复他的一尘不染，他没有执着啊。那么佛告诉我们，一切众生就有像镜子这样的大圆宝镜，我们本来用的就是这个大圆镜智，而且很奇特的，这个大圆宝镜啊，人人都有，不是佛菩萨有，六道凡夫有，乃至于你三途恶道那些苦难众生，有没有大圆宝镜呢？有。因为六道沉沦久了，像这大圆宝镜上已经沾满了灰尘，而且特别的厚。那这个时候镜子再拿来照，什么都找不到了，起不了作用。那这一照不到了，就开始凭着自己的想象，自己的以为啊。因此十法界里头，咱们六道凡夫厚厚的灰尘，大圆宝镜起不了作用，认错了方向，把假的当成真的了啊。所以佛告诉我们呢，你的六道里头通通叫做因缘所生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有根性的人有机缘听到佛法，这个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的道理
众人听了，但是得不到受用，在自己的这一生现实人生里头，仍然是坚固的我执、迷惑、颠倒、造作罪业。你这一迷惑，这一造罪业，大圆宝镜上这个灰尘就累积得更厚。所以禅宗说修行啊，要你时时勤拂拭，勿使惹尘埃呀。那就是修行，把大圆宝镜上的这些尘埃去除掉。尘埃是什么呢？尘埃就是我们的烦恼、习气、妄想、分别、我执。世尊开显八万四千法门，是应众生的根基，投你所好，你依着这样的方法去修，帮助我们看破放下，把分别跟我执减少，少造业了，那个尘埃就慢慢的去除了。这叫修啊。那么诸位，问问我们自己，咱们今天像这样的时时勤拂拭，勿使惹尘埃，我们恐怕是颠倒了，开倒车了。那反而是年轻的时候，没学佛的时候，只见呢、没有那么执着，造的业也没有那么多，随着年纪的增长，我执重了，分别心也重了，烦恼习气也重了，特别是什么呢？特别爱面子。爱面子叫什么？我执。那人家是时时勤拂拭了，诸位，咱们问问自己，修了一辈子，修了几十年，我们是烦恼习气仍然不断增加，还是你有感觉的自己烦恼习气已经越来越少了呢？这个自己给自己负责任。道理明白了，但是派不上用场的话，那等于零啊。而佛给我们的这个旗帜宏胜，譬如巨海，告诉我们一切众生都有佛性。有了这个先决条件，让我们再下手修行，先建立起信心。你有没有这个信心的话，修着修着，你就想了，这人家诸佛菩萨是再来人啊，不是普通人啊，所以人家可以做菩萨，可以做佛啊，我呢，我是六道来投胎的，我是凡夫。再看看自己现在烦恼习气那么重，大概是佛啊哄骗我们，安我们的心而已，我们怎么可能修道成佛呢？而世尊在经上就明确地告诉我们，人人本具啊，而且本具的这个性德，这个佛性，跟诸佛的没有两样。
譬如巨海。你没有这个信心的话，你永远都入不了佛法来。佛法大海，信未能入啊。只有你相信佛讲的这一句话，一切众生都能成佛。学佛是为了恢复我们的信德，恢复我们的智慧。你得先要有这个信心，你才叫入道。没有这个信心的话，你不过是把学佛当成修人天福报的方法而已。而佛说的一切法，无非就是无量寿经所谓的开化显示真实之际而已。真实之际就是信德，就是这个如来藏。华严经一开始就为我们开化显示真实之际，但是呢，众生如聋如盲啊，谁能够体会到呢？因此佛才用方便法讲阿含，讲方等，开显般若，最后再回归到法华。法华讲什么？法华给你讲成佛。我们的烦恼习气都不一样，所以佛建立起人乘、天乘、神闻乘、缘觉乘、菩萨乘，最后归一佛乘，入一乘了义大法。二乘、三乘、五乘叫诸佛方便说，都是一些方法管道啊，依着我们的根性开显我们的心德。所以修行的方法那就太多了但是呢，到回归到根本的话，那就只有一条了，归元无二路。但是呢，方便有多门，借着种种方便法，就是要我们了解其智宏深，譬如大海。那么讲这个信德，虽然是菩萨的真实功德，现在是讲他的，同时信德我们也有啊，只是菩萨的信德已显，我们的信德未显。这个就是先让我们要有这个警觉心，要明白这桩事情，要你起信，这样子不管你修什么法门，你才有信心往了生死、出离轮回这个方向去奋斗。那么信德是圆满的，菩萨这个时候信德所起的作用，菩提高广，欲若须弥。佛经里头常常喜欢用须弥山来比喻最高最好
须弥山叫妙高山，菩提警觉，你的悟性，你的觉悟，啊，那个高广啊，好像这须弥山一样啊，是最好、最殊胜的。这一份菩提心，菩提心是能觉悟的心。那么既然是信德，诸佛菩萨的菩提高广，我们有没有？我们照样是菩提高广。师父不是常说吗？二乘人不发菩提心。那为什么又说我们一切众生也都菩提高广呢？不发，不发不是说他没有。好比咱们现在六道凡夫，咱们生死轮回迷惑颠倒，你有没有佛性呢？肯定有。如果没有佛性的话，你怎么成佛啊？只是六道生死凡夫，我们的信德，我们的佛性，像石头沉在大海底里头一样，起不了作用。那么众生虽然菩提高广，照样起不了作用。为什么？妄想分别我执太重了啊！那么厚的尘埃，早就把我们的这个菩提呀、啊、给盖住了啊。那么你时时勤拂拭之后，你看佛说，严格而论，破一品无明，见一分真性，这原叫初住位菩萨，那才真叫那才真叫发菩提心啊，发无上菩提心，这个是标准高的。为什么要等到明心见性才叫发菩提心呢？那个宝镜上的尘埃已经去除了，虽然没有去除干净啊，还有一点点的，但是这个时候你宝镜拿来照的时候，哦，大概也能够把我们照得清楚了、啊、那是说你明心见性了。二乘那个时候呢，他的尘埃啊是比我们六道凡夫少的很多了，宝镜拿来照的时候看到一点影子而已，还没看到事实真相，所以才说二乘这个时候还没能完全接受我能成佛。你没能接受我能成佛的话，你就叫还没发无上菩提心。那六道凡夫就更不必说了，那这完全不知道啊。听了佛经以后，知道也当作不知道，也不要接受它了。我们喜欢眼前的醉生梦死啊，所以菩提有没有？照样是有，不起作用而已。信德里头通通都叫圆满具备啊。
那么极乐菩萨的真实功德，他们的菩提心就像须弥山一样高广啊。意思就是说，菩萨们心心念念都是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只有这一桩事情最重要，没有比圆成佛道还要来得重要的了。所以才说他二乘还没发菩提心，用这两句来形容信的这个佛智宏深，这一个菩提心高广啊。第三，自身微光超于日月，日月这是世间呢光明最盛的啊，自身的这个光，那这个是指的圆满报身佛啊，还有这个佛身。那么如果是化身呢、啊、化身已经没有这个神像了。你看毗卢遮那，毗卢遮那翻成中文叫光遍一切处，没有形象啊，还有形有相，那是圆这个圆满清净报身卢舍那佛啊。卢舍那，那是菩萨因地修行成果了啊，所得的这个果报。那这些诸佛菩萨，他身有这个微光啊，微是威仪的意思，就是能够震慑起这个作用，也他有这个微光，既然是信德，他有，我们也有啊，这就不容易理解了。我们有在哪？我们用个比喻啊，你拿一个电灯泡充了电源，这电灯泡就放光了啊。我拿10块的这个薄薄的纱布啊，10片一层一层的把这个电灯泡包起来啊，你看这一个电灯泡啊包了10层的纱布了，大概这个时候你一点光都看不到了。那我问你，这个电灯泡放光吗？我们会点头说放光，何以见得呢？还充电呢、啊、这电源还在啊，灯泡没坏啊，啊，但是我没看到光啊。哦，光已经被这10片的纱布盖着了啊。这个我们从这里体会，我为什么用10片的纱布呢？这10片的纱布啊，就好比叫10法界，一层纱布就好比一种烦恼啊。那么我们修行不是要去烦恼吗？我修掉一个烦恼了，这个纱布我就掀开一层了。你看
我掀了一层，掀了两层，掀了三层，掀了四层，掀了五层，大概要掀到什么时候呢？一层好比是一个法界，大概掀到天人的那个法界，那我们就感受到了天人会放光。我说天人放光，虽然我们没见过天人，但是经典里头常常介绍，哦，这个听久了我们也都理解了。那你看天人这个光啊，你再加上一层纱布，就好比我们人到了，那我们人放光吗？看不到。那这个时候我问你，电灯泡有光吗？那我肯定说有，跟刚才说的一样，不管你包十层包六层，它都叫有光，有电源，灯泡没坏。那么诸位体会到吗？人会不会放光呢？放光啊！现在你看不到，纱布太多了，烦恼还很厚啊，把它包着了，再掀啊，掀到第六层也掀掉了，好比什么断了烦恼的阿罗汉辟支佛，哦，他那时放出来的光啊，比我们六道凡夫那就殊胜多了。再掀第七层、第八层到第九层，你看那个电灯泡只用一层纱布把它包着的时候，哦，你看它那个灯泡的光亮啊，几乎就没有障碍了。但是确实还有一点点的障碍，它还有一片纱布。一真法界里头的菩萨，他自身的微光就好比剩下这一片纱布没有去掉而已。到什么时候他成佛了，最后这片纱布也掀开了，那么电灯泡的光啊没有障碍了。所以佛的自身微光是本有的，用日月的光来比喻，因为日月光是最好最明亮的。那么从这一点也要让我们认识自身的这个微光，佛菩萨那是能完全放光，信德吗？咱们六道凡夫的微光却被层层的纱布、层层的烦恼遮着，我们能放光，乃至于这些物品都能放光。你说师父，我能放光，这个我相信啊。你说这些物品怎么也能放光吗？情与无情同源种质啊，有情众生能成佛，无情众生也能成佛，一切众生都有佛性啊。这个又讲得太多去了啊，先说我们人吧啊，其他的就不去理他了。赞叹这些菩萨们自身的微光超于日月啊，那自身的这一份微光都是自信圆满这清净心所开显，是信的，是本有的。七心洁白犹如雪山，雪山
喜马拉雅山、雪山啊，山顶因为海拔太高了，终年积雪，所以称为雪山。你看这山顶啊，这一积雪的时候，一大片看的都是洁白。那我们从远处这样的眺望的话啊，这个白景啊，啊很壮观。那么用这个来形容极乐世界这些菩萨七性洁白啊，一点尘埃都没有，自信里头本自清净啊，一尘不染啊。所以能大师才说，我这本来无一物啊，何处惹尘埃。众生的性德本来就无一物，本来就是清净的，本来就是一尘不染的。什么时候染污了？那么现在我们又得从染污下功夫，去把它变回洁白。啊，但是你要先了解到我的这个心是洁白的啊，这个心不是指这个肉团心，那肉团心这个假的啊，指的这个心就是一切法的本体。就是指我们的佛性，这个心它一尘不染，所以它洁白。那你看佛用四种比喻来给我们介绍自信的功德，那么这个信德先让我们，你要完全接受佛讲这个是真的，真的我相信佛讲的是每一个人都有。给诸位说这话就不容易相信了，所以佛陀苦口婆心给咱们讲经说法49年啊，49年就是要安我们的心而已啊。只要你心能安，安得住，你就入道了。那么入道以后，至于什么时候能够了生死、出轮回、圆成佛道，指日可待。这关键就是要佛都讲了49年告诉我们一切众生有佛性，一切众生能成佛，咱们尚且没有办法把心安住的话，什么呢？就像咱们今天一样修行了无量劫，到今天仍然生死轮转，何其幸运呢！咱们今天遇到这净土念佛法门，本来就可以当生成就的，但是我们还是搞了个无量劫，到今天照旧是生死轮转。那您说说，要相信自己有佛性，完全接受，难啊！啊，你说师父
经上不是说那些所谓定性圣文，断了烦恼证阿罗汉果，还不是照样不相信我能成佛？哎，人家那个叫断了烦恼了。纵然他不相信我能成佛，但是至少人家不必在六道里头受苦难啊。而且佛说像这一类的定性声闻还是有回小向大的时候啊，因此佛也不操心他们，佛操心的是我们这些还在搞六道生死轮回出不了轮回的。你今天连轮回都搞不明白了，还要搞什么叫圆成佛道呢？那你说这难道是我心甘情愿留在这六道里头生死轮转的吗？还不是就因为住在这五浊恶世吗？好，今天佛就把这净土念佛法门直接传授给我们了。你不是嫌我这五浊恶世不能成功吗？那我今天就教你念阿弥陀佛啊！只要你相信这净土念佛法门，临终蒙阿弥陀佛接引，你能去到西方极乐世界，那就是清凉地，莲池海会。给诸位说，咱们这个什么叫做不能断烦恼，什么叫做五浊恶世，通通都叫借口。既然嫌这五浊恶世，为什么不求出离呢？你说这不就断不了烦恼吗？我又没叫你去做阿罗汉，今天要求我们断烦恼证阿罗汉果，那不行。佛慈悲了，把这净土念佛法门介绍给我们了，佛用的善巧方便啊，开言着净土法门，这已经破例了啊！连这个佛将来法运尽了，都还慈悲怜悯我们，这个法比人家再多久，祖师100年，这是世尊的慈悲啊，我们不能再怪这个怪那个的啦。我们今天要回过头来看看，是我们今天纵然遇到这净土念佛法门，我们仍然叫做不争气，不肯完全信受，所以在累积资粮，在发菩提心念佛求往生这一桩事情上，咱们可是可有可无。那但是别忘了，你六道凡夫这个电灯泡，我们放的自身微光，跟诸佛菩萨的自身微光没有差别，只是包着的纱布多了一些而已。所以前面这四种比喻来为我们来提醒我们，你要知道，我今天赞叹极乐世界菩萨们，赞叹他们其智宏深，菩提高广，自身微光，其心洁白，何止是极乐世界菩萨们而已啊，
我们六道凡夫，特别是咱们这些念佛求往生者，为什么？你看，这一生要得以往生的话，咱们不就是极乐世界菩萨了吗？给你那个最保守的啊，下下品往生的十二大劫，化开见佛才悟无生忍者，不就十二大劫而已吗？十二大劫在极乐世界，你就是八地菩萨，那是讲自己的功夫了啊。你如果不思出离的话，你今天读佛经，纵然这些道理都明白，没用，一点好处都得不到。这一期生命死了，又在随业流转，再去投胎转世，这一生你所学的，来生投胎通通忘光了。生生世世我们学了多少佛了，累积了多少资粮了，这一生信德跟修德咱们又得从头再学起，你就得重新再认识自己的信德本质。我虽然今天还是六道生死凡夫，但是如果论自信功德的话，跟这些佛菩萨没有两样，照样是旗帜宏盛，菩提高广，自身微光，其性洁白。不过是今天幸运啊，遇到阿弥陀佛法门，我这一生只要是降服住自己的烦恼习气，行了啊。虽然是待业往生，但是我这一去到西方极乐世界，此地你四种比喻所提的贤师，我们信的自信功德，不就是今天这看得破放得下短短几十年的念佛之粮来感召的阿弥陀佛的慈悲接引，这一去到极乐世界通通都实现了，不需要你那个纱布啊一层一层这样慢慢的掰开，这太慢了。我们今天这灯泡里头的灯泡上面的纱布啊，我们是要一次过，不管你有五层六层还有留七八层的纱布，我一手就把它掰开啊。而这一手就能掰得开的，诸位，只有净土法门做得到，其他法门断烦恼法门就教你一层一层的掰。我们先认识比喻信德圆满这四桩事情，也再一次的提醒我们，我们要有这种警觉心，特别是今天有幸遇到这净土念佛法门，只要一生极乐世界，这一切自信德能它就自然显现。好，今天时间到啊，前面这四种比喻信德就为大家简单报告到此地，谢谢大家，阿弥陀佛。今天一次讲经听经功德，祈愿净空老和尚法体安康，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庄严佛爱三宝十重恩爱下济三途苦哀若有见闻者爱惜法菩提心爱尽此一报身爱同生极乐国，礼谢法师，阿弥陀佛，恭送法师，阿弥陀佛。今天听课到此结束，明天8点欢迎大家再来网上听课。阿弥陀佛。